六港镇天水宫日前是举办吉安庆生发挥，为了帮助弱势家庭，天水宫的信众是特别将这届吉安庆生大典普遍关乎家父华山志诚慈善会，甲六港镇鼓励由里长协助发放弱势民众，照顾社会上每一个角落的弱势。志刚是做伙甲物资一袋一袋搬上车，为了关怀弱势。六港客家厝天水宫特别将即届普遍捐予家父华山等等单位，希望由伊协助帮忙，将这几千份的物资发送予社会上有需要的弱势民众。啊，感谢咱所有诶在线平台的吼，即届咱天水宫这个吉安庆生吼，会当来圆满吼，来完成安尼。啊，嘛感谢足侪热心大家即届支持，啊，要来将即届咱普渡的这个物资吼，要来捐献吼，咱就摆在弱势边缘户安尼啦吼。所以今仔日特别邀请到咱家父啦吼，阿志诚，咱中信慈善会店吼，啊，搁咱邻近的在里边吼，来甲咱做一届这个岁末一个这位置安尼啦吼。啊嘛感谢咱各界吼。甲咱做一个见证安尼，哦，啊，即个也是咧，原本吼爱感谢咱所有的遮朋友，大家甲咱斗加斗斗帮忙。咱普渡大概差不多要捐出600桌安尼啦吼，啊，这个闽南岛大概2000多桌安尼，吼，啊，所以讲，要拜托咱遮慈善机构吼来甲咱斗分发一下安尼。庙方表示，即个吉安庆生大典，真感谢社会各界的参与甲帮忙。捐出这些物资，希望为社会带来温暖，也希望让更多人做伙来关怀弱势民众。新中华新闻蔡中清，六港采访报道。